天在1:01的时候接到报案，说有送货的小货车摔落山谷，那我们跟消防队马上出动来搜寻，因为地处偏远，然后我们将近花了20分钟，与当地的居民一起来找到现场，然后发现到达现场之后，驾驶在车上意识清醒，然后等我们消，因为跌的地方是有约2层楼7公尺高，那他无法自行拉安全带下车，所以我们消防的同仁协助他把安全带解开之后，然后由他自行下车，然后再由我们消防车用吊挂的方式把他拉上来。